绕一下主观我。家务什么的，然后，总之就是，邻居会有什么？会是什么？哦、，nice， 好，是在做在做什么？好，我要讲的是那个。G0D 专案在整理，就刚，就是总之就是要整理 G0D 的专案。然后因为刚刚在跟那个工友弟他们在聊天的时候，就觉得，G0D 还是一个很重要的，还是一个就是大家可以，到一起，然后知道彼此在关心什么事情，彼此在做什么事情，然后就有时候就会避免，就像刚刚那个翻译了两次的那个事情，或是就可以。聚集更大的力量，然后把一件事情做得更好。所以，就是知道距离有什么专案其实很重要。那之前就有很多，其实有很多已经做过的，已经做过，就是尝试要把距离专案整理起来的，专案。一开始就是那个 ET Blue 做的，等一下，对，一开始就是什么？临时导游就是 ET 部做的，然后之前美东那边的 K 客松也有做过，就是晋级的专案，就是分，然后都做的就是，像美东之前做的是长这样子，就是他们的 markup 是长这样，所以就其实可以看到。就是左边侧边蓝，然后右边就是 green 这样，其实就是也不是说不好，然后好，然后我就大概看了一下，就是我觉得，对不起，我现在有点乱七八糟。总之重点就是要重新设定导览系统。就是要简单的，能够让大家找到大家想要去什么专案，然后知道专案，比如说不需要再，就不需要再跟他说你的 hack folder 后面是要打什么，就进去，然后再进去，然后点就可以了。所以其实最简单的方法就是 grid， 那就那个层级就越少越好。所以我一开始的想法就是那就用分类，就是现在每个 project 都有分类，那就整理了一下目前的分类方式。目前分类方式在G0D 的官网上面的分类是这六个分类，就开放政府、开放资料、社会参与、新媒体应用、政策共比，还有 G0D 的基础建设。那其他的还有一些其他的 propose 的分类方式，可就没有，我也不知道是谁决定的，那就大家一起决定的吧，没有人决定的。所以其实就第一步要重新设计这个系统，我觉得第一步就是要可能跟各位比较。因为大家大部分都是新进来，可能跟那些比较已经写过专案、已经刮过坑、已经跳过很多那些坑的工程师比较关系，就是想要跟他们问他们这些问题，就是你们觉得为什么现在要这种分类？然后这种分类是不是符合你的需求？然后有没有你觉得有没有调整必要，还是就继续沿用就好？那如果有必要的话，要怎么调整？所以可能之后就会在社群里面发出讯息，就请大家。来参与一下这个讨论，那结束之后就会知道各种就会有一套结论，比如说可能就是固定六个分类，就跟现在一样。那可能里面的文字会有更动，然后更简洁。那也许是一种，也许是大家都可以决定要怎么分类。你的，比如说，也许可能是一个提案的系统，比如说我现在想要在六个分类里面换掉一个分类，或是新增一个分类这些东西，就可以由社群
大家一起决定。然后如果然后第二步的话就是重新设计。那前端的话可能就是以 grid 为主。那第一个进去，那进了导览系统之后，第一个页面应该就是，比如说六个分类就是六个分类。那点下去之后，再来就是里面的专案，这样，那就这样。所以就是很简单。然后把那些把技术的一些 metadata， 比如说这是用什么技术完成的，或者说这是现在的开发的进度到哪里，是在 propose 的阶段，还是在已经在 implementing， 还是最后已经rollout in production， 这些细节都让它躲起来，让它藏起来。就一般的进来其实不用看到，除非你点进去，点到细节最细节的地方才看得到的。或者是一开始在第一个层级的时候，可以让大家可以小小的选项选说，你是要用分类来当第一层的那个 filter， 还是要你要用别的来当？比如说你想要看全部的 iOS app 跟 I don't know。或是你想要看所有已经在 production 阶段的专案，其实都是可以。然后还这下来就是后端的问题，后端就是有一个统一的 data center， 就是一个我也不知道一个资料库，然后所有的 contributor 都可以进去编辑他自己的专案，比如说我现在专案要改名了，我就自己进去编辑，所以就有后端界面。然后前端的界面的话，就是前端其实那个 database 负责就是出 JSON file。然后让前端就等于是建一个 GDB 自己用的 API， 在内部用的 API。这的话我技术虽然我会写，可是我还是觉得一定有比我厉害的时候，我就会用去找人，namely 就是 LY。那最简单的方式可能就是用 EtherCalc，就是 Hack Folder 的后端。可是比如说你想要假设说你个哎呦技术系你就不讲了。好。然后再来就是想到这种，就大家都最喜欢 refactor， 所以就想到附带一个提议，就是要想要微调 G0V 的入口，就一进去 G0V 点 TW 一点进去应该要看到什么这件事情，就刚刚那个也有讲到一点这样子。然后我觉得我的提议是就是真的要简单一点，现在目前看到就是都是格子，很多格子，然后大家每个格子看起来都好似类，就重要程度好像就大家都很每个格子都挺重要，因为每个都差不多大嘛。然后这样就变成每个格子好像也不太重要，然后上面一排 link 好像有了七个，就变得很 diffuse， 然后大家就想要晃一晃这样才看得到自己想要的东西。那我那时候在美东参加的时候，那个。IPA 一爬吗？是这样发音吗？他有飞过去，然后跟我们讲，他有一个小演讲，然后他就说，那时候就是一个图，就是开源、开干跟开花，就三个理念。然后之前，然后刚刚一开始的子龙有讲，就是坑和怂和人，就是三个分类。那我觉得，也许我们可以想想看，就是假设首页就是这三个理念或这三个分类方法，然后对应到三个最主要的功能。第一个就是专案列表。那专案列表的话，当然就会进入刚刚讲的那个重新设计的那个导览系统。然后活动列表就是很简单，就是每个活动就连到不同的，就连什么松，就说也许是一个 calendar， 我也不知道，也许是一个 list， 就都可能。然后第三个重要工具是要怎么加入，那怎么加入的话，可能就会连到 level 那个 level up 那边，或是什么新手村啊，或是甚至可能有个比如说分类帽的功能，就是戴上帽子之后就分类你是设计师，然后你是什么。可是我本人是蛮反对这样，就是专业分工的。我就觉得大家每个人可以做的事情都很多元。然后之前也有提过，就是可能首页进去就以角色分类，因为我是设计师，点进去就只看到设计；我是艺术家，可能我就觉得就觉得不太喜欢。我觉得每个人可以做的事情就是可以，有人会写文字，又会。知道又会跳舞，然后又会我也知道，所以假设我们可以有一个简单 easy enough 的一个界面，然后让大家很简单三个最主要功能进去，我就记得我一开始就是听到12年的时候听到 G0V 的时候进去，然后看到网站就五二，
然后那种美东松之前也是，就进去以后就说这样，然后问大家说内容到底在哪，因为都躲内容躲起来，内容大家都在 IRC 上面，或者现在就用 Slack， 以前大家就用 IRC， 就全部都在 IRC 上面，然后之前那个 Project Hub 也是，就是到底在对，所以今天做了两个，就是这两个事情，是不是就这样子，就没了。哦，对对，还想要 promote 一件事情，就是对各位设计师啊，少数的工程师讲一下，就是大家可能刚刚听到我们在中间大放厥词，就是想要做一个协作，就多人同时线上协作的造字的程式，就是造中文字体。就是之前我去香港的时候听，就是跟他那边认识朋友的朋友谈到，他们现在在造一套新的名体。然后我觉得，身为台湾人，就身为事实上唯二使用正体中文的两个地区，就是如果香港来做的话，我们也不能输这样。那我觉得 G0B 又有技术又有设计人才，就技术，我觉得就造这套字体之前，对不起，有点乱。造这套字体之前，必须要造一套符合 G0B 理念的一套工具，就很像是 Google Doc 刚开始出来的时候，大家觉得多人同时在线上能够同时写一份文件就 amazing。然后那时候我在写论文的时候也是，比如说我的 copy editor 可能在改，然后可能在干嘛，然后其他有同学在看，就看到 document 上就很多在跳这样。那可是目前为止做视觉都没有这种工具，就没有可以线上看到即时看到对方把这个圈圈移到这边来，然后变了颜色这种工具。那我觉得如果能够做出这一套工具，然后可以让，其实想很简单，就 vector 最后还是 code 嘛，所以其实。基础建设已经有，只要把界面做出来。所以我接下来想要做的事情是有一个 project， 就是想要做一套多人线上同时协作的，然后专门用来造中文字体的一个工具。然后如果有兴趣的话，谢谢大家。